不会设计怎么创业？这些免费工具比请人还快。很多人创业初期会被卡在没预算请设计师，也不会自己做图。但现在其实超多免费工具，不但上手快，质感也不输专业。像我自己做健康导购笔记、营养懒人包，就最常用这3款工具 ：Canva、Remove、BG、Photoroom。Canva 做主图加懒人包排版 ，Remove、BG 去背加快速制图 ，Photoroom 则拿来做生活图加仿商品图。这3款搭配起来，1小时就能产出一整套内容。我会写笔记项。你是不是创业想发文，却卡在没图、没质感？那可能是你还没串接快速图像制作工具链，搭配图卡加一句 LAN、CTA。我就是这样，用免费工具做出一整套健康导购内容，加 LAN 我教你怎么用，再贴制图、流程图、懒人包示意、图片转换对照图。创业初期不是比设计美感，而是比你能不能快速产出、快速转化。这些工具绝对是你第一步就该学会的生产力助手。